山水画的布局。现在的我们画一幅以楔形布局法来完成一个画面啊。楔形，楔子是吧？加个楔是吧？就是说白了，就是倒三角形，知道吗？倒三角形，三角形这把它倒过来，楔形。这个在绘画当中呢，在山水画当中呢不多见，用不好呢，造成画面的重心不稳，所以说呢，这个不常见。但是也有，咱们完成一幅这个作品。善于表现这个高险的山。
这是以蝎子形来布局。倒三角形，这个突出这个山要险，
我这个和面呢，就是以蝎子形，蝎形啊，蝎形来布局啊，上边大，下边小，啊，这两边有云啊，因为云呢把它啊来进行这个衬托一下子，这样呢给感觉虽然上边大，下边小，它没有大头小眼儿，啊，大头青的那种感觉。用云来衬托它。好了，干一干，我们再整理一下就完事儿了。
些作品呢，我这儿又完事儿了。啊，主要表现一个秋天的景色，知道吧？主要突出呢，蝎子，知道吧？蝎形，知道吧？蝎形的布局法，上边大，下边小，然后蝎子，就是这个加三儿，那是蝎子，啊，也是倒三角形。谢谢朋友们的关注。